这样的呢？你这个哥们儿，是我吗？啊，你谁先来的？大哥来的。大哥一个鸡蛋一个里脊的，怕那个大哥忘，一个鸡蛋一个肉是吧？对。两个是吧？好的。你是几个？我也是2个，我一个要。你是几个？5个。你几个？1个。好。辣椒，大哥，要。葱花羊菜吗？要。都吃是吧？帮我拿塑料袋啊。俩都是吧？对。你那俩啥样的？老板，我那个要一个10块的，还有一个是单独加。好。然后辣椒少放，剩下的都加。好。完了给我放，10个完了。行。辣椒都吃吗？师傅？正常放。葱花羊菜啊，都放。帮忙说到这儿啊。你妈抬杠来还是10块的啊？啊，好了。哪个肠？这个。辣椒。就加这个肠是吧？一个鸡蛋俩鸡蛋。一个鸡蛋2鸡蛋。1个。辣椒、葱花羊菜都吃。啊，对，都这样放。吃齐啊。好嘞。微信收款17元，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上午上班儿。都要吗？都要里脊啊？都有1个不要的，一共送里脊。我先给你一个，我等。你加啥？我那个加一个肉菜。辣椒。不要辣的，先给我呀。多少钱？还要等我。多少钱？8块。就加一个肉菜，一个鸡蛋的都。对。微信收款8元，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